说得救靠着耶稣，成长就靠自己，这个是不行的哈，这是不行的。他说你怎么成长呢？要认识神的儿子，就是认识基督，我们才能够成长。其实弟兄姐妹，我今天要跟大家从这几个方面跟大家来分享分享哈。耶稣，神的儿子就是耶稣，对不对？对你旁边的人说，神的儿子是谁呀？耶稣。哎，我以前跟你们分享过，这个耶稣这两个字是怎么写的呀？一个儿再加一个儿，然后苏呢，一个鱼再加一个什么和。而且我告诉你更奇妙的事情，你好好的，你如果不信，你可以查查，简体繁体全一样。哎，台湾的弟兄姐妹，你说对不对？耶稣这两个字变成繁体，是不是跟简体是一样的？啊，很有意思的，简体繁体都是一样的。所以你说我怎么认识耶稣呢？中国人不得了啊！中国人造字绝对有上帝的启示的，真的有上帝的启示。得从哪里开始认识耶稣呢？你想过没有？从你的耳朵开始。耶稣是两个耳朵，耶稣的耶是两个耳朵。这个两个耳朵是什么意思呢？那可能指两种意思。第一种意思呢，是指两种的耳朵。原来我们不信耶稣的时候，我们其实只有一种耳朵，只能听见世界上的声音，对不对？人家说什么，知道时候我们就听见了，但是听不见谁的声音啊？上帝的声音，因为我们没有那个属灵的耳朵，我们只有属地的耳朵，有肉体的耳朵，我们没有属灵的耳朵。所以弟兄姐妹，想要认识耶稣吗？就得从听开始，去听。有人说，那好了，我只用属灵的耳朵听。不，你要借着听，用你属世的耳朵，听见世界上声音的耳朵来听见，不断的来认识神，然后神也会开你的耳朵，让你听见他的属灵的声音。这个很奇妙。所以弟兄姐妹，张弟兄，你今天已经有两种耳朵在你里面了。你既可以听见地上的声音，你也可以听见什么？神的声音。很多人说我从来没有听见过神的声音。我告诉你，你如果是属耶稣基督的，你一定听得见他的声音。你说你有圣经根据吗，牧师？我们一起来看约翰福音第10章第2节到5节，我们一起来读这段经文啊。从门进去的才是羊的牧人，看门的就给他开门，羊也听他的声音。他按着名叫自己的羊，把羊领出来，既放出自己的羊来，就在前头走，羊也跟着他，因为认得他的声音。羊不跟着生人，因为不认得他的声音，必要逃跑。弟兄姐妹，那个羊圈知道这个世界，神进入这个世界中，把人领出来，领到他的国度里头，把我们从黑暗中领入光明的什么国度里头。他说什么？他说我们听得见他的声音。只要是我们属他的羊，我们就一定听得见的吧他的声音，而且听得懂他的声音。为什么他在前头走，你可以跟着走呢？你听得什么懂他的声音。所以弟兄姐妹，听很重要，我们每天要选择听什么很重要。当我们听上帝的声音的时候，我们开始有选择，说我信主了，我不是光听人的声音，我也不再光听电视剧的声音，我现在要开始选择听谁的声音啊？上帝的声音。从你能听见的开始，你开始听到，开始不停止聚会，到教会来听上帝的声音。
弟兄姐妹，你来如果听我的，你千万不要来，因为教会是上帝的家，上帝要用在这个地方来对弟兄姐妹讲话。神透过他的仆人对弟兄姐妹讲话，神透过许许多多的众仆人对弟兄姐妹讲话，神透过神兴起一群爱主的弟兄姐妹一起彼此建造，对我们讲话。所以弟兄姐妹哦，你要来常听上帝的声音。在家里，在美国真的很方便哎，我们打开电视机，如果你懂英文，你可以常常听神的仆人讲话，明白？你彼此谈论也很重要啊，弟兄姐妹。当我们开始彼此谈论神的时候，就是在听神的话，阿们。感谢上帝，听诉说上帝荣耀的时候，我们就是在来诉说上帝的话。所以，我劝我们每一个基督徒，特别我们要选择常常听上帝的声音，听跟上帝有关的事情，而不是听自己的声音。听这个世界上的声音，我告诉你，听多了你就没有食物了。你只听世界上的声音，世界的东西可以填满我们物质的需要，甚至让我们感觉精神上有一点舒服，但是填满不了我们内心心灵的需要，因为心灵的只有上帝才能填满，才能饱足。你到底选择听什么，决定了你嘴里出什么。你听得多的东西，装到你里面的东西会出来的，会出来的，弟兄姐妹，你要选择去听，用你能够听见的去选择听上帝的声音，然后上帝有一天，上帝会开你的耳朵，会让你经历到他亲自来对你讲话，这个是很奇妙的，真的好奇妙。弟兄姐妹，我们生命要成长，要认识基督。什么叫认识啊？就是跟他有关系，跟他可以谈话。他是你的主人，你是仆人；他是你的父亲，你是儿子；他是你的朋友，你是他的朋友；他是你的新郎，你是他的心腹。可以谈话，可以交谈，才叫认识。不然，可能只算知道而已。耶稣嘛，认识耶稣吗？从听开始，选择自己听的东西，不要让这个世界的东西继续的充满我们的心。你会发现有一个事情哈，弟兄姐妹很奇怪的，你会发现有个事情，当我们信主之后，我们的胃口会改变，我们喜欢听的东西会改变。只要神的生命在你里边，你就比较喜欢听神的声音。过去你对神的声音不感兴趣，很烦，很 boring， 因为有时候神的声音会告诉我们这不行那也不行，神的声音会提醒我们，会跟我们的肉体想的不一样。我们肉体喜欢那样，可神让我们这样做。神会做工。所以神说不要停止聚会，到神的家里来听上帝的声音。所以弟兄姐妹要认识耶稣是从听开始。神的话很清楚，羊也听他的声音，认得他的声音，不但能听，而且认识。所以这是第一个，我们要认识耶稣吗？这是第一个。但是你知道吗？世界有各样各样的声音，就算我们听到了，我们还是要辨别，还是要辨别。第二个字，耶稣的第二个字叫什么东西啊？鱼和什么？和。鱼是什么？菜呀，对不对？吃菜。然后那个和是什么？饭啊，饭啊，就是玉米啊，那不是玉米，玉米太差了啊。大米呀，什么禾呀，都叫禾；什么小麦呀，什么都叫禾，对不对？就是吃的东西。耶稣一直说：你们要吃我，你们要喝我。你每天吃什么很重要。要认识耶稣吗？
得吃它，得喝它，得吃。哎，有两位说怎么吃呢？为什么说吃呢？我们来看这一段话，这是马太福音，是旧约在生命记载在旧约生命记的一句话。耶稣基督当他走在这个地上的时候，他4部福音书大概有3部都会讲到说这段话。你知道这段经文有多重要？好，我们一起读马太福音4章4节嘛，我们一起来读哈。耶稣却回答说：“经上记着说，人活着不是单靠食物，乃是靠神口里所出的一切话。人活着靠神口里所出的一切话。2个话，神已经说的，在圣经里的话，一个呢，神不住的借着圣灵今天在我们的生命里对我们讲的话。他说，人食物有2种。”就像耶稣的名字有2种，一种是什么？供应我们肉体需要的，阿们。另一种是什么？供应我们灵里需要的。那个时候，那个粮食是什么？神口里所出的一切话。弟兄姐妹，神口里所出的一切话，他最重要的话就是这本圣经啊，就是上帝已经说出的话。放之四海而皆准，适合我们每一个人，绝对无误的圣经，这是这句话。如果离了这个根基，其他的根基都谈不上。你想要生命成长吗？我们想要认识耶稣吗？去读神的话，去听神的话，去记神的话，这才行。如果我们不吃，就不能长。粮食就吃，你知道上帝为什么用形容粮食一样来形容我们要吃他的话呢？你知道我们平常吃饭，第一个我们要吃上帝的话的时候，得怎么样吃啊？你有没有说我1个月吃1顿的？啊，有没有说1个礼拜吃1顿的？弟兄姐妹啊，有没有啊？你肯定出问题了你！你如果1个月吃1顿，1个礼拜吃1顿，要么你是超人，要么你就是饿得半死不行的人，要么你有毛病。正常的是每天都吃啊。所以上帝在这里说，你要真的想要成长吗？真的想要认识我吗？你得先吃我。吃我从哪里？吃我的话。就去常常读我的话，让我的话，让上帝的话进入到我们的思想里面，进入到我们的生命的最深之处，让他的话成为我们的指导。哎呀，他说牧师不也读啊？你知道吗，弟兄姐妹？你怎么样让他的话变成跟你那种生命的粮食呢？怎么能变呢？弟兄姐妹，当你拿起这圣经的时候，如果你的心态是，哎呀，我就想完成任务，好像我是基督徒，不读也不行，好不好？也好，总比你去读那些乱七八糟的要好，阿们。因为有一天，上帝哪一天没准就用了你这个觉得不情愿的读，哎，提醒你，你多多少少总的懂了点上帝的话，但是这个够不够啊？不够。你每次读圣经的时候，我们必须要做一个弟兄姐妹啊，做一个祷告。不是你在读圣经，也不是圣经跟你在一起，还有一位圣灵。当你祷告着说：“神啊，你帮助我来读圣经，我想明白你的旨意，求你借着圣经来对我讲话的时候，我告诉你，那你才有可能读出不同的东西，因为这才是带着信心读，那个粮食才有可能变成属灵的什么粮食。当你带着信心读，你带着什么信心读啊？上帝，我相信这本书是你写下来给我的一封信。神啊，求你借着这样一个信来对我今天讲话，求你来引导我，帮助我，让我来明白你的心意是什么。这样读的时候，你才有可能成为生命的粮。读圣经的目的不是堆积知识，不是只为了知道上帝，知道多少神学，知道谁对谁错，这个很重要，但是不只是那样子的，
而是建立跟神的什么关系，认识耶稣基督，神的儿子，得以长大什么成人。读经的目的、动机不是增加我知道了关于多少神的事情，而是神啊，在这个时刻，你对我讲什么？我的生命，你怎么引导我的生命？怎么来带领我？我想听见你的声音，这才能变成你生命的粮。所以粮食哦，刚刚我讲了，弟兄姐妹，像吃饭一样，我们得怎么样？天天读，阿门，对不对？第二，要带着什么心态去读啊？信心去读。是不是你自己单独，你好像你是主体，你好像在这里读圣经，然后你觉得圣经怎么讲，不合理，算了。第三个，你读圣经要圣经来改变你自己，不是找圣经来支持你自己。弟兄姐妹，记住啊，我们读圣经不是来让圣经来附和我，而是我要附和什么？圣经。因为神啊，这是神写的，神对我们每个人讲话的。当我愿意这样的时候，它就会变成生命的粮。你知道我们中国人啊，我自己在加拿大这次听了一篇信息，我自己感触很深。你在我们中国人文化里有一个很大的一个，在这个地方会产生一个很大的一个误区。在我们中国人中，中国人的传统文化里很注重知道多少，哇，以为其实知道多少是好的，对神知道越多越好。但如果你以为你知道了就等于认识神了，那就错了，阿们？那就是错了。知道不一定认识神，你可能知道关于这个人，哇，关于胡锦涛或者关于习近平好多事情，但你不认识他呀。他还是他，你还是你呀。所以我们一同努力，相信神，阿们，让圣灵来带领我们来读经，而不是我们自己在读。那读不出来的，那才能变成生命的粮。当我们谦卑下来，如果我们自己都觉得圣经算什么，我比圣经都厉害，我告诉你，我保管你，你也读不进去，你也得不到祝福，因为上帝的祝福你比上帝都高。上帝的祝福怎么临到你呢？临不到你，临不到我。当我们用自己的标准来要求圣经，圣经必须符合我的想法，那也没办法。你就会觉得你吃不到东西，你饿死了。所以第二点，我们要是耶稣吗？得以认识神的儿子，得吃他，得什么？对你旁边人说，你得吃得喝，你才能长大。你不能饿，又不吃不喝，不行啊！神的话很重要，神的话不只是为了让我们了解神更多，更是让我们建立跟神的关系。阿们，它很重要，认识他，真的认识他，而不是知道他。这个很奇妙，弟兄姐妹，最近我师母啊，最近特别，我们有一个最近他比较多哈，最近我们就是读诗篇很多，因为诗篇真是在我们生命中有很大的影响。我们看到大卫的生命中有很多的不容易，大卫，如果你好好读诗篇，基本上都是不容易，都是艰难啊，被人苦待呀，被人欺骗呀。好多作恶的人围着他呀，哎呦，他真的很痛苦啊，所以他才能写出这样的诗篇。所以今天当我们在读这些诗篇的时候，我们的生命才能好像哇，我就跟大卫差不多。其实有一天，我觉得真的很沮丧，哎呀，觉得哎呀，怎么会这样，会那样哈？然后师母就在带着我读一段诗篇哈，这段诗篇是在第43篇，诗篇。第43篇3到4节哈，
13篇3到4节，我们大家一起读好不好？求你发出你的亮光和真实，好引导我，带我到你的圣山，到你的居所，我就走到神的祭坛，到我最喜乐的神那里。神啊，我的神，我要弹琴称颂。其实这段经文是很熟的，好以前也读过，也是神的话。可是那一天我感觉真的不一样，我就觉得上帝真的发出了这亮光，在我的眼前，我看见上帝的光，我看见他引我走到他的山上，到他的居所，不知道他的居所，又到了他的圣所。告诉你，那是很奇妙的经历，说不清。但是有一点发生，我喜乐了，我整个人喜乐，真的喜乐了。我要赞美你，我要称颂你。圣经变成了我们生命中的真实。在灵里发生的事情超乎你想象，超过你想象。但是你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但是你就喜乐了。你知道好像神你越来越靠近他，他就与你在一起，你就不再惧怕，你很平安，很喜乐。神是真的，神不是写在圣经上的神。神今天依然活着，阿们。他是在我们的生命中不断的引导我们的神。好，我们看见这是第二个，我们要吃。你说听了，也吃了，甚至吃一大肚子，撑得不得了。目的是什么？就是为了吃足。甚至也很快乐，经历到神对我讲话很美啊，很快乐，很喜乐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，弟兄姐妹？好。但是那还不是上帝的目的。那不是上帝的目的。如果上帝只是让你这样很舒服、很好，长得那个吃得很美，每天吃得很饱，那不是上帝。如果你不再往下走，那我们的生命还是没办法成长。吃完了，听好了，第3步干嘛？得去行啊！吃饱了是为了做事的，吃饱了不是为了在那躺着。做基督徒不是做基督徒，是要行上帝要我们行的。这才是神让我们做的，那个才能变成我们真正生命的食物，那个才能变成我们生命才能真正长进。光吃不消化是不行的，消化怎么办？去行去做。我们一起来读一段圣经，约翰福音第4章34节，我们一起读哈。耶稣说：“我的食物就是做成他的功。”有没有这样讲？我的食物就是遵从，就是达成我想要的，完成我想做的，是不是这样？不是，是遵行他的，是吧？旨意，是遵行他的旨意，不是知道他的旨意，也不是了解他的旨意，是遵行他的旨意。而且要做成谁的工啊？他希望做的工作，不是我们希望做的工作。这个时候我们的生命就会大成。所以我就一直明白说，耶稣说：“哎呀，那个大使命说，你们要去，使万民做我的门徒，凡我所教导你们的，都教导他们遵守。”然后他
说我就常与你们同在，那意思是什么？你常常可以吃我喝我，阿们，你常常可以吃到我喝到我，然后你就可以怎么成长，你就觉得饱足，你觉得吃的真有用，做成他的功，他的功就是传福音呐，领人归主啊，把我们的生命去帮助别人在属灵里成长啊，不是要我自己越来越好，吃越来越多，不只是这个目的，吃是好的，但是不是上帝的目的。上帝的目的是让我们完成在地上活着的时候，来完成他希望我们做的事情，然后才变成真正变成生命的什么量。阿们，这才是上帝的目的。好，我们今天回顾一下，生命要成长，认识耶稣基督有3个很重要的要诀。第一呢，要什么？还有，第一要听啊！对你旁边说，你要听啊！你不要天天光听世界上的声音，别人东家长西家短。教会绝对不是茶馆，教会是谈论上帝事情的事情，不是谈论东家长西家短的事情。教会是一个荣耀上帝、议论神、荣耀神、归荣耀给上帝的地方，要选择听啊，弟兄姐妹，常听上帝的声音。第一要听，有神的生命的人一定喜欢听的，没有神的生命的人就不一定。第二呢，要干嘛？要吃啊！要吃神的话呀，要在圣经的根基之上，要吃主。怎么吃主啊？要让那个活的上帝真的引导你读圣经，而不是你把圣经当成一本知识、一本学问、一种神学讨论的对象。那个重要，但是最重要的还不是那个，最重要是建立跟神的关系，吃主喝主，让他来供应我们的需要，灵里的需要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你知道弟兄姐妹，属灵的追求是很简单的，很多人把它搞得很复杂、很奥秘。我知道哈，有在影响整个基督教信仰很重要的有几个人物。那咱就不说别的人物，就说咱们宣道会有2个很重要的人物，第一就是宣信，第二就是陶树这个人。我今天没拿他的书，他一个陶很大的书，他是个神学家。但是如果他写的书当中最重要的一本书我看了看，中文版被16版，被翻成16版，出版的是第16版。我拿的这套书是第16版，叫《渴慕神》。他是个很伟大的神学家，可是他写的东西是非常非常简单的。很多人呢，灵命啊，以为经过多深奥的东西，越简单的人越容易达到更深之处。越复杂的人绕一圈，最后还是要到那个简单之处，就是常常的赞美神，就是常常的感谢神，就是在侍奉中谦卑顺服，就是让神的旨意可以透过我们去传福音，就这么简单。就是我们有能力的时候，他赦免我们，与我们同行，就这么简单。你好好读读陶树写的书，非常非常的简单，简单不见得不深啊。阿们。我不是反对弟兄姐妹去研究很深奥的东西，但是其实是基督教信仰是非常简单的，就是单纯的跟从他。耶稣当年的讲的话，渔夫都懂的。阿们，要是今天碰到一堆神学家，我估计那神学家绝对听不懂上帝的话，因为太复杂了。因为不是别人的，我们是会用我们的心去想别人的，不一定别人那样想，我们会用我们想好的东西去扣到别人头上，会的。这就是我们人的软弱。所以我跟弟兄姐妹说，我不是说弟兄姐妹不去多去读书，多读圣经，吃主喝主，但是要瞅准这个目的，要多建立跟神之间亲密的什么关系。阿们，让神给我们力量，启示我们，开我们的眼睛，让我们经历那个灵里的功能。这才是我要说的，真的。求主帮助我们啊，让我们去行，去完成上帝旨意。你知道我们弟兄姐妹好多人也不说，不那个就是做，我很感谢神，去行在上帝，然后我们的生命就会真正成长。如果我们今天说我们成长不了，很多原因，但是问这3个问题，
觉得也是一个勉励给张伯伯。我们从此我们开始要多听什么上帝的话，对不对？我们要多读什么神的话，然后我们多去行上帝要我们怎么行的，我们的生命就会怎么成长。在家庭中开始行，妻子要顺服丈夫，丈夫要爱妻子。行啊，简单不简单？不行，你知道关于太多的理论是这个什么为什么顺服的经文什么都很好，但是行吗？行没行啊？那都没有办法，生命真正成长都会饿，都会渴，都会饥，因为没有遵行上帝的话。我们真的求主，真的再一次提醒我自己，包括我自己，我们每个人都一样。我们真的要在神面前都一起努力，阿们。生命成长是上帝的工作，生命成长也是我们的回应，阿们。我们一起来回应上帝，然后一起在基督里头，在教会里头，在他的身体里头服侍主，借着侍奉来使生命成长。侍奉最容易让你生命成长啊。最近有一个牧师，我在加拿大的时候，他说，知识可以扩展我们对神的一个认识宽度，侍奉才能扩展我们生命的深度。因为侍奉就会有摩擦，就会产生不一样的意见，在这样的一个对创当中，神改变我们的生命。阿们。这才是神要做的。所以这就是我一贯的，也是我生命成长、个人生命成长的经历。我也盼望着弟兄姐妹，我们一同在基督里头成长，好不好，张弟兄？好不好，各位？好。我们一同在基督里成长，哈！真的，我们一起做个祷告。天父，我们这段时间，我们感谢你，因为你爱我们，所以你要跟我们建立那种亲密的关系。你用尽了你人间你所创造的所有的关系来形容，你多渴望和我们建立关系。你说我们是你的爱人，你说我们是你的儿子，你说我们是你的朋友，你说我们是你的仆人。说你这无怪乎你就是一个想法，说你期待和我们建立那种真正的又真又活的在灵里的关系。啊，我真是巴不得的，在座的每一位在这里都能认识耶稣基督，神的儿子。借着认识你，更多，让我们的生命可以在你里面成长起来。主啊，除去魔鬼的搅扰，把我们拉走的一切的引诱，保守你的百姓不进入到万国里头，让我们的生命真实的进入到你。祝福张弟兄，也祝福我们已经受洗归入的每个弟兄姐妹，让我们一同认识耶稣基督，在他里面成长。谢谢你，谢谢你与我们同在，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。